大家好，我是阿西老顽童。今天再来介绍另外一台台箱，一样是 Voluntex。这一台是希斯纳，很漂亮哦。这个是全套盘 RPR 特技3D 的飞机，这台是真的很漂亮。那之前我也有买过一台，也是 Voluntex 的。那它是这台 P51D， 真的超级好飞。那这2天又刚寄到这一台，我们现在就来开箱。那它是全套的，你看多漂亮！你看RPR的。很美吧？真的超漂亮。一样遥控器，然后说明书，那飞机的本体。明天就会去试飞，那一样也会拍视频。它的前轮，很漂亮的一台飞机。还有充电器，电池已经放在里面了。这一台真的很漂亮。这牌子真的好飞又漂亮。这一台又比较大哦。那今天视频就拍到这边。